数的日期吗？当然，8月14，不，谁说7月14？我跟玉姐说，玉姐救我！不是吗？这不是你讲的吗？玉姐上。怎么了？刚刚那段我没跳够。媳妇儿就在你这儿。你的任务是不是要把它这样让陈浩宇跳舞？别的是不让你完成，那你不让我完成，我让我完成。你俩是互相的。哎，你们其他人为什么不做任务？为什么？没有找到契机啊！找呀！你 Q 我，大家都这么明了吗？姐要你模仿到我呗。看看，这个想看，这个想模仿到我呗。老鬼都已经暴露了，这个事情结束。大家做一些平时绝对不会做的事情。对，其实1个月实在还挺快的，虽然我们已经连排了很多次了，但是真的就是一眨眼的功夫，然后都看见了大家的努力，是吧，瑶瑶？进入最后一个环节，我们来猜任务。还用猜吗？不过让陈浩宇跳舞，跳什么舞？就跳舞，多少人让陈浩宇跳舞是他的任务。抽到了好朋友了，陈浩宇，看你怎么跳，也许我会跟你一起跳。那波波要惩罚了，是不是？反正我知道了，丁丁是我让我模仿他。冒出的任务肯定是要摘掉我一个某个手上。伟林呢？我觉得我在状况外。没有人对你下手。至于也没有，一直没有做任务。让李伟玲说出零零子子。期限是什么时候啊？来，我们一起拍一张我抽的你。合照。都开始了啊！我们回去把祝福姐姐也贴上去。在这儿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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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要踢我头顶上。在这儿，在这儿。来一段高贵的谢幕。我太无聊了，我本来就学芭蕾的，我本来就。那你来一个高贵的吧，你别来高贵，你来个反的，就是你人生当中你从来没有谢过的那种。所有风声的那个露出的视频结尾都放在这儿。